蛋仔主播奶奶线下被奔现，跨年夜晚喜提新 CP 麻薯蛋，你们说说这究竟是真爱粉还是真爱呀？快来和我一起现场吃瓜。这谁呀？这谁呀？这咦，我衣服都没穿我都下来了。哦，那我这样应该就好了吧。哇，麻薯姐姐这么漂亮，就是。我现在属于带崽的羔羊吗？没错。麻薯姐姐真好看，这么漂亮是吧？你说干什么？让我看。麻薯姐姐，我害羞了，麻薯姐姐。你看什么？此时可以看出来我们的心情是有多么的愉悦，但可惜奶奶这小子怎么不见人啊？于是我等着我，就这样我登上了电梯，踏上了寻找奶奶的路程。可没想到我这才刚一下电梯，奶奶我跟你说个事儿，过来，这不顾梦吗？跟你说个事儿，咋了？有组个身上去。不是，有粉丝过来了。谁呀？有粉丝过来了。他奈何奶奶他不信啊，于是我便拿出了跨年夜的杀手锏。真的？还有烟花你不看？跨年谁不看烟花啊？你没病吧？走，真有病！我跟你说，走，看烟花走。走，帮你记录一下嘛，这烟花谁不爱看呀？但其实这都是我跟毛姐提前串通好的。接着奏乐。接着舞，粉丝带着烟花，帮你记录一下。没有，我都打开手机在看烟花呢。啥烟花？不认识。是谁呀？不认识。是我妹妹。我介绍给你认识一下。我妹妹。不要。为啥？那你要谁？我。你要小麻薯。看着奶奶惊喜的样子。还没过多久就上演了。哎，这就家暴了，这就家暴现场了。这懂的自然都懂，但我因为我太过着急，奈何不住实在是太冷了，外面就和毛姐出此了下策。我骗到里边，骗到那个楼道里面去，说那楼道里他跑不了了，然后咱俩把这个看。把这个门一关，哎，没问题。给我，我跟他说，我去上厕所。走吧，要不然后走，他带你，走吧。外面太冷了，你看我连衣服都没穿，冻死了。一起上电梯了，要一块上电梯了啊！一块上电梯了，上去了，哥，我一块上电梯了。当然，不进一家门不是一家人，为了奶奶，我也是煞费苦心啊。我先拿走了啊。坐。干啥呀？你给人准备奶茶，你找着给人啊你。谢谢，奶奶亲手给，奶奶都没给我喝过。就本以为他俩已经能够终成眷属了，可奶奶这个不争气的，你看看他给了个什么，给了个什么呀？感冒灵。是，
我咋没见你这药给我用过？我难受死了，你也没给我用过呀。那不是自从你伤了，这是彻底伤了呀。紧接着马上就要跨年了，当时在线观看的粉粉们想必应该都已经收到了这些祝福吧。来来来，打断一下，打断一下，不要紧了啊。来来，一人说一句啊，不要紧了。祝大家2024年新年快乐，在座的都是我义父。好家伙，我这是挣了多少爹啊。祝各位义父们新年快乐，我的红包呢？你的良心是不是让狗吃了？最后呢，妈鼠蛋线下奔现奶奶也是即将临近尾声了啊。至于他们半夜咋办？你看，年也跨完了，嗯，然后人妈鼠蛋也来了，嗯，然后咱直接，也该睡觉了，对吧？啊？你想干嘛？奶奶，奶奶，不好了，你家着火了，着火了！快！你家着火了！快！着火！奶奶！哎呀，快走！快！别忘了，他俩的幸福啊，可是我和猫姐一手创造出来的，真是苦了我这个单身狗啊！不用。